我们来看这道题，这个题目考察的是段式存储当中逻辑地址到物理地址的一个变换过程。那我们知道了这样的一系列逻辑地址，每一个逻辑地址分为段号和段内偏移量这样的两个部分。那要计算一个逻辑地址对应的物理地址的话，我们首先是要知道这个段它对应的段的起始地址，也就是在物理上的起始地址，然后再加上它的段内偏移量就可以了。那一个段它对应的物理起始地址是通过段号再结合段表来查表得到的，而段内偏移量的话就是逻辑地址的后半部分。不过我们除了知道它的这个转换过程之外，我们还需要注意的是，在段式存储当中进行地址转换的过程中，先后会有两次的地址合法性检查。第一次检查是在查段表之前，需要用逻辑段号和段表寄存器当中记录的段表长度进行一个对比，来判断这个段号是否发生了越界。当段号没有越界的时候，才会来查询段表，并且找到相应的段表项。但是这儿可以注意到，一个段表项当中，它除了记录这个段它所对应的内存起始地址之外，它还记录了这个段的段长是多少。所以第二个合法性检查就是要根据它给这个逻辑地址所表示的段内偏移量和段表当中记录的这个段长进行一个对比，判断段内偏移量是否会超出这个段的范围，是否发生越界。所以段式存储当中地址转换的过程，我们要知道它的计算方式。好的，那么接下来具体分析这几个逻辑地址。第一个逻辑地址段号是0，段内偏移量是430。首先要做的第一步是根据段号去查询段表，但是需要注意的是，在查询段表之前，需要先判断段号是否越界。显然，这个段号是没有越界的，所以逻辑段号是合法的。那通过查询段表，我们可以知道，0号段它对应的段表项是这一行，可以看到这个段的段长是500。和这个段内偏移量进行对比，发现这个段内偏移量并没有超出它的段长，所以这个段内偏移量也是合法的。因此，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根据段表当中的这个段的起始地址，再加上段内偏移量430，也就是210加430，就可以得到这个逻辑地址最终对应的物理地址到底是多少了。第二个逻辑地址是10，和第一个很类似。无非就是先判断段号的合法性，然后查段表，再判断段内偏移量的合法性，最后再把段的起始地址2350和段内偏移量10加起来，得到最终的物理地址。第三个逻辑地址依然遵循相同的一个处理流程，首先判断逻辑段号是合法的。不过呢，这个逻辑地址它给出的段内偏移量是500，但是通过查询段表，我们知道这个段它的段长只有90。所以对于二号段来说，只要是大于90的段内偏移量，它肯定就是一个非法的段内偏移量。所以在这个地方，系统会发现它是一个非法的地址，于是抛出一个越界中段，交由操作系统来处理。那接下来一个地址和之前的判断过程是相同的，这就不再赘述。再接下来的这个地址和2500这个地址是类似的。逻辑段号是合法，但是在检查它所对应的这个段内偏移量的时候，发现段内偏移量112已经大于这个段的段长95了，所以它是一个非法地址，因此同样会抛出一个越界中段。最后一个逻辑地址是532，也就是说它想要访问的逻辑段号是5，但是通过观察这个段表，我们会发现这个进程它的段号的范围是0到4，所以如果他想要访问逻辑段号为5的话，其实在第一步这个判断这儿就会发现它是一个非法的地址，于是会抛出一个越界中段，由操作系统进行处理。那这个题目也给出了基本段式存储管理当中所会遇到的一些地址转换的情况，大家还需要自己动手练习来模拟一遍这些判断和计算的过程，最好能够自己画一个流程图。好的，那么这道题讲解结束。